同样是清唱，怎么差距这么大？张学友身边唱唱都能唱出 CD 的感觉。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一千个伤心的理由，最后我的爱情在故事里慢慢陈旧。此我的爱情等不到天长地久，走过的路。这就是歌手的实力吧，杨超越的清唱这是怎么了，直接没了清晰。青春多宝贵，没机会去浪费，这是光明，把一切慢慢体会。还是来看看张碧晨的清唱，换换心情吧。还是你真的有许多普通人没有的困扰。华晨宇的清唱总是过度自信。辽阔时间变没了我，谁来告诉我这扭曲的表情让旁边的小姐姐都尴尬的笑了。张杰清唱分分钟告诉你什么是实力歌手。醒来似浪淘沙，遇见他如春水映梨花，挥剑断天涯，相思轻放下，梦中我痴痴牵挂。听完后简直净化心灵。